金管处春节不打烊，在春节期间每天上午10点半在鲁山游客中心视听室办理国家公园野望影展活动，每天播放4个场次，欢迎民众合家观赏，共同关心地球生态环境。 Power is not a birthright. It's earned with teeth and claws and sacrifice.国家公园春节服务不打烊，我们引进了全世界现在最新最自豪最好的自然影片，希望透过影展的行销推广，让民众参与，然后重新认识自然的美好，也爱上国家公园。那我们野望影展从1月29日到一直播映到今年的6月30日，每一天都在我们的鲁山的展示馆有播放野望的影展的影片轮流播放，那每一部片子都耗资将近1000万以上，那刻画了自然生态很专业的自然之美，让小朋友可以透过影片的观赏去参与，然后认识自然，爱上自然，也爱上国家公园。金管处表示，内政部营建署延续和台湾野望自然传播学社合作办理国家公园野望影展活动，引进21部荣获绿色奥斯卡提名还有获奖的自然影片，以公益方式将影片导入台湾社会，提醒乡亲大自然的美好，吸引小朋友，所以我们设计了一个集点活动，一场观看人民透过集点增加观赏影片的参与。那我们集满2点就有一个太阳鸟的电板，然后很漂亮，就是太阳鸟在金门很多的地方比较特殊的地方都可以看得到。那集满10点就有一个我们金门鸟类所有的专属的小钱包，那集满6点就会有我们国家公园的 logo 的帽子，集满15点就有金门鸟类的杯子，那集满21点，好，我们总共有21部影片，就有一个现在非常限量而且很抢手的水踏木膜，可以让你去透过拼装，让小孩子训练它的结构，还有认识金门的水踏。观赏影片之后，还可以参加现场的集点活动，集满点数就可以得到太阳鸟电板，还有国家公园的纪念帽，金门鸟类的零钱包，金门鸟类的马克杯，还有欧亚水獭微型积木礼盒等等限量的好礼。